上升指南，帮助自己和行星上升的4个关键工具。日期：2022年6月23日。译者：光之天使 Ange。问候，最亲爱的伊们，我们和你们在一起，为你们提供指引、帮助和支援。多年来，我们观察你们，我们发现了一件事：你们都是勇于面对挑战的伟大灵魂。你们正在经历的正是一场独一无二的冒险和挑战。在接下来的时间里，我们请求每一个阅读这篇文章的人，无论在你们的世界里出现什么样的挑战，请你们都用爱来回应它。你们遇到的每一个障碍，都用爱去克服。任何东西或任何人让你们产生愤怒、痛苦、恐惧、仇恨、担忧或任何其他负面感受或情绪，暂停，放松，尽可能多地向他们发送爱。下面，我们将为你们提供帮助自己和行星上升的4个关键工具。第一个工具是无条件的爱，你们可以向困扰你们的事情发出无条件的爱。爱作为源头本身的能量，可以从真正意义上治愈和化解你们生活中所有的问题。第二个工具是无条件的接受当下的现实。只有在接受当下现实的基础上，才能够做出真正的改变和新的创造。因为你们看，你们都是创造者。这意味着你们在你们的世界和你们的现实中看到的每一件事或经历，不管你们头脑喜不喜欢，都是你们自己在某个时间点创造的。因此，当你们对抗或否定某事时，你们不是在向你们自己的创造物表达爱和接受，而是在与你们自己对抗。你们无法在对抗中看到和学习到你们需要学习的内容。因此，当你们通过无条件地接受你们所创造的一切而停止对抗时，你们就会再次回到内在的平静和和谐之中。然后，你们的内心将再次为你们指明前进的道路。第三个工具是无条件的宽恕。如果你们不能宽恕你们自己和他人，以及你们所经历的一切，你们就无法看到你们和他人的本质，以及一切发生的真正原因。仇恨、愤怒或恐惧只会封闭住你们的心，让你们陷入无尽的痛苦和失衡之中，并因此继续吸引负面和不平衡的现实。所以宽恕一切，每一件事和每一个人。当你们真正认识到一切的发生都是为了你们的体验和成长，你们与其他人的互动都来自于你们灵魂层面爱的契约，为了互相帮助完成尚需完成的功课，找回自己爱和力量的功课，宽恕将会变得容易很多。第4个工具是无条件的感恩。跟上一条相似，地球上的人们很容易感激那些给自己带来爱、支持和帮助的人，而对那些伤害自己的人很难表示善意。在二元性的意识中，这是正常的，好或者坏似乎是非常鲜明的。上升的过程正是超越二元性的过程。在灵魂层面，我们想说，能够跟你们产生互动的人都是你们非常亲密的灵魂伙伴。在你们化身之前，你们约定好彼此承担一定的角色，帮助对方体验和成长。特别是这个特殊的上升时期，灵魂设定了一些很困难甚至极端的情景，为了唤醒自己。那么现在，请你们问一下自己，如果不是因为足够的爱，谁会甘愿扮演那个坏角色？你们所经历的一切都是为了唤醒你们，让你们认知到你们自己和他人爱和合一的真相。那些把你们从幻乡中唤醒的人是你们真正的老师，是他们让你们明白真正重要的东西是什么，你们是什么。这难道不值得你们最大的赞赏、爱和感激吗？当你们真正认识到这一点，就可以向生活中的一切，以及你们遇到的每个人表达你们最高的感激之情，直到它成为一种习惯，
成为你们的自然延伸。我们祝你们一切顺利，给你们我们全部的爱和光，感谢你们所做的一切，祝福。感谢你的到来，我将全部的圣光与圣爱给予你，祝平安、喜乐、